呢度唔系 fan 级，唔系战场，只系我哋都中意睇 TVB 啫。好讨厌 TVB， 冇问题噶。呢度唔适合你咯，唔好浪费时间啦。温馨提示：留言注意事项，严禁爆粗、人身攻击、政治上身、搵交嗌嘅咧，麻烦请移玉步去第二个平台啊。若果你对呢个平台有好多疑问咧，另外网站啊，为你精选咗几集节目，可能帮到你噶。昨日睇手機啊，咩大政資本啊，乜嘢 TVB 啊，都話飛天爺爺咧係投資外行嚟噶啦，難怪小蜜蜂高度關注啊，想知我咧有冇損手爛腳啊？偏偏咧大政資本我有印象喎、啊，因為前幾日咧睇過有人提及到啊，邊一個咧大台小股東大聯盟。其实至今为止咧，我应该咧只系浏览过小股东嘅 fan page 两次左右到啦，咁每次咧都只系随便咁扫下啦。不过咧之前有朋友同我提到大政啊，咁突然之间咧大联盟一篇嘅发文咧提到大政、哦，反正又唔系好长啦，咁就睇一下啦。内容咧大致就话收到大政资本负责人啊陈慧仁嘅来电，咁啊持有5% 到啦 TVB 嘅股份。是否会投票支持我们大联盟的动议？我们相信陈先生会作出适当的选择。嗱，正喺度玩大召集啦，呼吁真正嘅小股东将个人嘅投资资料交俾佢哋啊，以便日后有进一步嘅行动嘅同时咧，呢一篇嘅短文会唔会令到外界产生一啲错觉啊，或者一啲嘅联想咧？不过一个礼拜之后咧，大政资本接受访问啊，高度支持 TVB， 间接咧系向大联盟咧狠狠咁打脸啦。访问里面咧，大家划清界线啦。日前咧就与 TVB 签订商业顾问协议，助 TVB 与商业伙伴建立长期战略关系和合作的建议。嗱，有趣嘅系咧，大政资本两年前就入股 TVB 啦，咁啊一直咧有向 TVB 介绍合作方嘅，包括各大品牌同埋机构啊，以创造新机会。咁啊调翻转啦，大联盟嘅动作就多多啦。咁至今咧 ，TVB 仍然系强调啊，大联盟系从未接触过 TVB 嘅。咁但系咧又似乎隔空咧去操控 TVB， 要解散所有嘅管理层添。原来之前 TVB 一啲节目咧就经已系透过大政资本去促成噶啦，例如由伤残人士组成嘅香港共融乐团啦，希望宣扬残健人士对社会嘅贡献啊。大政资本陈慧仁咧得悉之后就联络 TVB 啦，双方不谋而合拍咗六集嘅共融乐团啊。陈慧仁喺饭局上面咧同保良局嘅主席倾下偈啦，咁啊对方透露咧，咦想揾一啲年轻嘅亲善大使啊，陈慧仁又立即介绍了星梦学员给他们，同样都是一拍即合的。更加有趣的是咧，大聯盟一直否定電商帶貨啊，儘管 TVB 唔止一次啦，公布士多為公司帶嚟幾多可觀嘅收入啊，大聯盟仍然咧係要將士多抽走嘅。仲有直播帶貨啦，大政資本咧認為大灣區同埋東南亞嘅發展潛力咧係好大嘅，可以經香港啦，經 TVB 啦打入呢一啲地區嘅。咁但係呢一啲咧都係大聯盟咧睇唔上眼嘅。TVB 淘寶帶貨成功啊！香港另一間嘅網購平台咧，即刻就加碼追隨啦！大聯盟嘅舉動對 TVB 無益之餘咧，更要將呢一盤生意咧壓落嚟嘅同時啊，變相助長香港另一平台發展同類生意。一邊7000字發文就話救 TVB 啦，咁一邊咧倒米啊，係變相咧助其他平台一把。嗱，如果係醫生的話咧，應該就醫死咗好多人噶啦。庆幸的是大政资本陈慧仁访问里面提及到啦，他不是着眼单单营商买卖，亦都不是一味要做善事，而是着眼电视台仍然是要专注在电视上的，形成一个良性的循环，互相带动生意。作为一个电视观众，飞天爷爷想要的当然就是电视节目啦，那难道只是整日24小时不停地网购度日吗？
早时啊，我就应该可以上东张啦。东张咧由垃圾屋嘅题材就变成网购屋啦。电视迷网购成瘾，有家归不得，要住走廊。访问都回应到裁员一事啊，提到迪士尼咧都要裁员啦。search 下资料啦，华特迪士尼二月咧曾经宣布裁减7000人啊，旨在节省$55亿啊。全球经济咧就系咁嘅一回事啦。TVB 真系湿湿碎啦。喂，据报咧，大正资本两年前啊喺市场上面咧狂扫 TVB 嘅股份啊，接近5%，由低位咧约系3.6咧就飙。升到近$10，市场推算咧话喺大赚咗逾1.3倍啊！关于大联盟陈慧仁指咧，对方咧系有联络过佢嘅，佢无意支持，亦都无意树敌啊！至今咧，大联盟除咗几个已经曝光嘅成员之外咧，其他人嘅身份咧系一直成谜嘅，系冇接触过 TVB 啦，亦都无法证实咧系咪真正嘅股东啊！嗱，假如咧唔系真正嘅股东的话咧，目的到底系啲咩咧？嗱，市场上面咧各式各样嘅人啊，怀住咧唔同嘅目的想整死 TVB 好耐噶啦，又或者系从中得益啦。咁啊，过往咧已经有唔少嘅例子啊。大联盟真正嘅目的又系啲咩咧？哇，神秘到咁嘅地步啊，真系一个谜嚟嘅。希望大联盟所有嘅成员啊，都能够堂堂正正公开身份啦，公开持有喂几多 TVB 嘅股份啊，神神秘秘越多动作咧，反而令人越怀疑。题外话，开心速递其实可唔可以拍翻一集啊，抽抽水嘅咧？讲有班自称接龙小股东大联盟嘅神秘人啦，突然之间走出嚟追击接龙百货啊，要解雇所有接龙百货嘅经理啊，换一批佢哋提议嘅所谓人才啊。咁但系呢一批人才咧系一直保持神秘嘅，连见工嘅时候咧都搞到好似啊化妆舞会咁样啦。咁但系最有趣系咧，其实接龙咧系一直未上市嘅，系冇所谓嘅股东可言嘅，一轮大龙凤之后就抽出幕后黑手啦，可以系大陈啦，可以系地雷啦，总之咧佢嘅目的咧就系整死接龙百货啦。啊，你哋话得唔得咧？嗬？喂喂喂喂，又讲 TVB， 有冇其他嘢讲噶？有，嚟我另一个 channel 啊，是这样的飞天爷爷，连结就喺今集节目结尾嘅画面左下角就见到噶啦，记得订阅。Hello， 我是飞天爷爷，一个写小说写专栏的作者，喜欢画画、听歌、看电视、看戏、歌剧，极度需要存在感和金钱的车光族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短片的话，不妨订阅我 channel， 然后按下这个铃铛，下一次更新的话就会通知你的了。最好帮我 share 出来，介绍给你的朋友。我们今集的节目就差不多了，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